我们现在夹到 AB 点之后 ，OK， 马上肉眼可见的变瘦，看没？拔高很快。这里我们底胶之后，取一坨延长胶拖带均匀，让它倒至流平甲面，再放光疗灯照灯3到5秒固化。这个是流平的定型夹，然后这个是微风的升级版的定型夹。然后这个定型夹呢，它有个非常好的点，就是它是一个开口处理，这个开口就会让它这样子在形成的时候非常的垂直，现在是比较胖。我们现在夹到 AB 点之后 ，OK， 马上肉眼可见的变瘦，看没？拔高很快，可见的变瘦。把中心来看到。那我们在编塑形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编照灯。1866。塑形的时候，就是指尖这一块都是很直的。